次。Hello， 姐姐，我们今天要干嘛？今天我们要开宠物角角儿。对，我们就要开宠物宝贝蛋。那这边有3颗蛋呢，我们先看一下。这个，它就是这样小小颗的，然后因为它都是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那也不知道是哪一个，那我们一起来开箱吧。Go！ 好，先开。你要先开哪一颗？我要先开这一颗金色的。好，妹妹来，先来开先来开这个金色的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有没有很期待？我知道。美美的内内怎么放？我很期待我很期待。什么东西？到底是哪一只？你猜是哪一只妈妈？我猜这一只好了。我猜这个狗狗。好，姐姐猜这一个。我猜这个紫色的。美美，你猜哪一只？这是不是这个？好，妹妹猜这一只。好，我们要来揭晓答案了。我不知道是什么，好紧张哦。2、3，小狗狗，是哪一只？好可爱呀！好像照片上面也没有。看一下。你要不要？先不要刮，先不要刮，等下再刮。这个不是刮的，这个是开的。我们先看，这是我们开的第一只，它是银色耳朵，很可爱哦。它有角的，所以叫做宠物角角。这个不好的，原本我们有用过刮的，这次是我们是要撕的。对，它之前我们有买过别的是要用像刮刮乐这样刮，这次是有一张贴纸，我们来撕掉。等一下，我们3颗都开完再来撕。里面还有小宝宝哎，还有贴纸。对，还会送一张小贴纸，然后里面还有一包这个史莱姆，粉红色的史莱姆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开这颗小蛋蛋，小精灵宠物蛋。是什么小精灵？是绿色的，很可爱。好可爱。换妹妹挑，这2颗要哪一颗？我喜欢这颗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开第2颗宠物蛋。第2颗宠物蛋。准备要开了，1、2、3。哦，好可爱哟！这个是我不知道是谁哎。等一下，我们看一下，这只是黑白斑点。黑白斑点。黑白斑点。好像101狗走，101只狗。一样有一个贴纸。还有宝贝蛋。跟一个史莱姆。还有宝贝蛋。好，我们来开宝贝蛋。是什么颜色？是紫色的。看一下，等一下。看一下。是一只紫色的，可以给我看。没有眼睛的狗哎。我想看。它的毛盖住了，所以没有眼睛，毛盖住。好，最后一颗宝贝蛋了，再来看看是什么。刚刚猜的第2只宠物是这一只。不要给大家看到。好，我们来开最后一个。最后一个会是什么呢？妹妹有没有很期待？好期待。好期待哈！那我们要来开喽。居然是重复的第2只。第2只跟第3只就是一样的狗，应该是一样，只是他们刚好斑点做到这一只是用到它的嘴巴，不然其实他们应该是一样的。我们来撕开他们肚子这里问号贴纸吧。这边有一个变小。披萨。狗食。这是披萨。这是狗食。哦，这个是一个狗狗装饲料。
这个是什么呢？小宝贝。好，我们来开第3颗小宝贝。小宝贝。要完蛋了。一样哎，所以它通常一样的宠物配的小蛋里面的宠物也是一样的，也是紫色没有眼睛的狗狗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点赞跟订阅哦，拜拜！谢谢各位。